大家平安，我是八角塔合唱团的团长，我是牧群。那我本身也是马偕医学院的兼任的助理教授。那今天非常高兴可以到蔡月月来担任这样子文化论坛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音乐的演出。那我们在去年的时候，我们为了要纪念长老教会在台湾宣教150周年，所以我们推出了一张我们精心制作的专辑《马偕博士的生命诗歌行旅》。因为我们都知道马偕，那我们也都歌唱马偕，但是我们比较少注意到，那马偕自己到底唱什么诗歌，跟他自己听什么诗歌，跟这些诗歌背后的故事，他到底又是什么？所以我本身是念历史，我就去翻马偕博士的日记，去找他听过跟唱过的诗歌，然后把这些关联全部都串在一起。所以在我的那个翻阅之下，马偕他的日记里面大概可以找到30首我们一般的传统圣诗，然后多半都收录在我们长老教会的圣诗里面。那有一些故事背后的画面会完全颠覆我们对过去的想象。例如有一首歌《天 A 板帮板够板兵》，这首曲子是我以前念国中的时候在教会里面最喜欢唱的诗歌，因为唱到这首歌的时候，通常都是颂咏的时候，就代表礼拜快要结束了，唱完这首歌我们就可以走人了。但是这一首歌其实是1882年7月26号晚上牛津学堂开幕的时候，马偕带着在场所有会众高唱的诗歌，所以这首歌见证了长老教会在北部教育重镇相当重要的开设的时刻。所以我从马偕他自己听过唱过的诗歌当中选了11首出来，然后诉说马偕在宣教、在医疗还有在教育方面的贡献，然后再加上那一首最后的注家，还有一首全新的创作，就变成了我们今天的专辑马偕博士的生命诗歌行旅。所以我们今天将带来7首歌，包含最后的注家跟我们的一首全新的创作 All for Christ。我们要用这一些诗歌来回顾马偕博士的一生。那在我们唱这些诗歌最大的意义是什么地方？有一些诗歌马偕他自己也听过，他自己也唱过，而且也承载了他背后的故事。所以就让我们用这几首歌，我们来回顾马偕的一生。那我们是八角塔合唱团，那我们是来自于淡江中学的校友合唱团。谢谢各位。这个 All for Christ， 它是一首全新的创作。我们都知道，长老教会有个座右铭是"宁愿烧尽，不愿锈坏"。那很多人把这个误以为是马偕的座右铭，其实这个不是马偕的座右铭，这个是外面的人对马偕的形容。在马偕的日记当中，他其实最常提到的3个英文单字是 All for Christ， 拢是为主基督，我要为了主耶稣来做出我应该做的事情。所以19世纪其实不是只有马偕一个传教士，他到海外去宣教。在那个大时代当中，有好多优秀的年轻人，他们在神学院毕业之后，他们在医学院毕业之后，他们得到上帝的呼召到他们该去的地方，有印度，有中国。那马偕就在1872年3月9号的时候登陆淡水这个地方，展开他传奇宣教的生涯。所以马偕是整个大时代当中一个相当重要的表率 ，All for Christ， 拢是为主基督。
马街出生在1844年的加拿大，那他是一个出生在一个传统的基督教的宗教的家庭。那在他小的时候，他很早就立志他要当一名宣教师，所以他从小就决定他要往海外去拓展福音的宣教师。所以他在小学毕业之后，他去念师范学校，当过小学老师，然后最后他进入神学院里面去念书。所以接下来这首歌《T.A. Pen Pen Da Bang Go》讲的就是马街博士他毕业典礼上面的故事。我们今天的毕业典礼其实重头戏就是拿毕业证书，然后跟市长颁奖，然后跟那个市长一起合照。不过马街的毕业典礼相当的特别，马街的日记里面他有写到，当毕业典礼结束的时候，他们走到教室外面去，但是把毕业证书放在草地上，然后所有的老师跟学生手牵手围着圈圈，互相唱歌跟互相祝福。然后诗歌唱完之后，他们的导师走到圈圈当中，为每一位毕业生祝福，因为他们未来都是传教士，未来都会不知道到什么地方去传教，所以他们导师为他们祝福之后，马歇的日记里面写到，每一个人眼眶都湿了，每一个人眼眶都红了，因为就此一别，再次见面，不知道会到什么时候。所以马俊他有讲，在毕业典礼的时候，他们高唱这首《T.A. Pen Pen Da Bang Go》，它的原名叫做《From Greenland's Icy Mountain》，从格陵兰岛来的冰山。它原先的歌词很美，它原先的歌词就是说，从格陵兰岛来的冰山，然后有热带的珊瑚浆，有异乡的滚滚沙浆，这一些异乡的景象，都是在催促着你们这一些未来的宣教士，赶快去传福音，赶快受到我们的差遣，到各个不一样的地方去。所以这首曲子是1870年的时候，马街在毕业典礼跟他的老师、跟他的同学们一起高唱的曲子。唱完这首歌之后，马街2年之后就踏上了海外宣教的旅程。所以现在6月刚好是毕业的季节，很多学校现在都在办毕业典礼。那我想这首诗歌或许可以放进你们毕业典礼的记忆跟想象当中。马街在当年演唱的这首歌《T.A. Pen Pen Da Bang Go》。
在1872年3月9号登陆淡水，就展开了他传奇般的宣教、医疗还有教育的生涯。那当时要跟一般的汉人宣教，其实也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特别是跟知识分子。那有一天，有一个年轻人跑来找马偕。这个年轻人念过一些书，也知道一些道理。他跑去找马偕，想跟他讲话。他就到马偕的家里左看看右看看。马偕日记说，这个年轻人刚开始进去的时候，还带着一点点的傲慢。那后来跟马偕攀谈，他很意外，马偕这个洋夫子竟然也懂孔子，也懂佛教，哇，他觉得这个人很有意思。马偕也在观察他，马偕就送了他一本圣诗，说这本圣诗你带回去，有机会你常常来，可以过来跟我讲话。果然，这个年轻人后来也有再来找马偕，他绕狼来找马偕，他不是绕狼打马偕，他绕狼来跟马偕辩论。有一天，他带着一群的秀才，还有一个举人，要来跟马偕辩论儒释道三教的道理。结果马偕他日记里面也写说，我准备好等他们，我很久没有这么兴奋想要辩论了。所以这些秀才跟他辩论呢，输掉了。举人跟他辩论也讨不到什么便宜，然后到最后他们花了2个小时听马偕讲道，真的是赔了夫人又折兵。本来要跟你辩论，结果我乖乖在台下听讲道。后来这群人礼貌的离开了之后，那个年轻人啊又折回来，他跟马偕承认说：“我是在观察你了，我是在观察说到底你们谁讲的东西比较有道理。我觉得你讲的东西有道理。”马偕赶快抓住机会，来，你坐下来，我念一首圣诗给你听。因万甲住卡替，那个架起话心收完，那个是养心神诗的第41首。这个年轻人听完之后就觉得说：好，你讲的道理是真的，我要跟你学习在一起。所以这个年轻人叫严清华，就是马偕的第一个学生。所以这首《因万甲住卡替》，它成为了北台湾教会信徒当中的绝志的歌。因为严清华他听完之后，他决定要跟随马偕，当马偕的助手、厨师，还有他的好伙伴。那马偕当年是用念的，那我们今天用唱的，所以第3首歌是绝志的诗歌《因万甲住卡替》。因万甲住卡替。正是我心所愿，天堂因缘万世无死，享福直到因缘。现时经过外捌，目睭未看天白，犹阁逐年我担顶目。站站较近做家，因万甲住卡替，这是我心所愿。天堂因我万世无死，永活的到因缘，天时经过我。
严清华他是个很聪明的学生，不过有一次马街出了一个难题给他。1872年的秋天，那个马街带严清华跟几个学生到基隆去传福音。他们选的地点是一个庙口，基隆的庙口。那他就在庙口准备要跟大家传福音的时候，他就跟严清华讲说：“你来做福音，你来讲见证，跟大家讲话。”严清华不敢。因为当时你要在大家面前坦诚你是信基督的，你会受到很多的责难，比如说你背祖啦，你放弃孔夫子的圣教。所以严清华他听了之后，他不敢讲话，他头就低低的。那马街也没有生气，马就走到他旁边去，念了一首诗给他听。我仅救助我给他更小，好大干净斗笠。念了1次，念了2次之后，严清华终于刚强壮胆，跟马街一起唱之后，他站出去，做出了北台湾长老教会信徒的第一次见证。他跟大家讲说：“我信的神是永生的神，不是会被老鼠咬坏的那一些偶像。”马街说这个见证很简短，但是充满了真实的生命力。所以第4首歌《我请 Q 做国家更小》，讲的就是当年基隆庙口严清华刚强壮胆的见证。马街带他的学生到全北台湾各处地方去征战、传福音宣扬上帝的道理。不过他也知道说，如果有一些方法可以贴近台湾民众，那会是更好的选择。所以我们都知道马街喜欢做什么事情，也不能讲喜欢了，但是马街非常会拔牙齿。马街有一次很特别拔牙的经验是在新竹的在新竹这个地方，他要从新竹然后到苗栗的时候，官府派人去跟踪他。那一般来讲，我们对 spy 的印象应该是素质都很高嘛，007也很厉害啊。结果这一群 spy 那个素质不是很好，有一个士兵一直在牙痛，这样哎呀，马街挨到后来他受不了了，他主动上前帮这个士兵把牙齿拔了下来。拔完之后，这个士兵欢天喜地，因为当时台湾人不是不拔牙齿，但是台湾人治疗牙痛的方法非常的有创意。第一个，他们相信里面有黑色的虫虫，所以烟熏了之后应该就会跑出来。那通常是跑不出来的，所以他们就进入到第2个阶段，开始拔牙。有用剪刀直接插进牙龈把牙齿挑出来的，或者是直接拿老虎钳把牙齿拔下来。所以就算牙齿拔下来了，你要么就是失血过多，不然就是感染而死。所以这个士兵他被拔下来之后，哇，欢天喜地，
马街大概发现拔牙有宣教的市场，所以马街每次到各地去的时候呢，先唱圣诗，帮大家拔牙，再来才讲上帝的道理。那马街不是医生，他是一个会医疗技术的宣教士。1779年，有一位马街夫人捐了3000块美金，让他盖了一所现代的医馆。马街终于有固定的地方可以行医了。他请洋行的医生来开刀。那马街本人做什么呢？他是很好的麻醉师，所以马街有可能是北台湾最棒的麻醉师。有一年，1891年，三角埔一个教会长老，他叫李公，他要动手术，连要开刀。那洋行的医生帮他动刀，那马街干嘛呢？就帮他麻醉。那由于是局部麻醉，所以马街要确认你到底还有没有意识，他就说你就唱一首歌来听听吧。那个李长老他就唱了一首歌，我把牙听听，兄弟收点收在。马街说，他的词没唱错，而且那个拍子跟音准也没有问题。到最后这个手术成功的进行。瘤被切得很干净，马街的麻醉也很成功。那这一间医馆，护尾街医馆现在还在淡水，手术室也都还在，所以这首诗歌就成为了长老教会当中意外在手术室里面飘荡的诗歌。所以各位以后应该也会有动手术的机会，或者是也会到淡水的那间医馆去看一看。当你去那个地方看的时候，不妨在那间手术室里面遥想当年的那一场手术，然后还有这一首马街他曾经要李长老唱的诗歌，我们的编曲就好像编的歌声在山谷当中飘荡一样。我把给他听一听，兄弟所点所在手术室里面的圣诗。小小的医馆，它是我们今天马街纪念医院的源头。我们有台北马街、新竹马街、淡水马街，还有台东马街，都是从这个小小的医馆慢慢发展出来的。那接下来这首歌《金柱兄弟走梯堆》，它是我们的马街故事当中最具原住民味道的。
马偕当年从南部上来北部的时候，他没有马上传教，他跟着2位南部的宣教士开始往南旅行，因为他们跟马偕讲说，不要急，你先观察一下风土民情。所以他们从淡水开始走路，然后先走到桃园，然后呢走到林口，然后走到经过新竹，最后他们来到台中大社这个地方。然后隔天他们要进入到高山族的领域，那个是英国长老教会在北部的宣教的最顶点。那当大家在整个待明天要去高山族领域的时候呢，突然间马偕听到有原住民在唱歌，马偕对原住民的声音呢印象非常的深刻。他说这个声音飘荡在山谷之间，让他久久无法入眠。所以马偕听完原住民的歌声，没有马上睡着，他躺着看着星空，遥想上帝国的事情。隔年1873年，有一个美国的国物学家，他在当地收集到了一首跟今天圣诗金柱雄的走听堆相当类似八仔族的旋律。那也有人认为说，这一首曲子就是马偕他听完之后带回淡水，然后到最后编到我们长老教会的圣诗里面去。所以或许这一首金柱雄的走听堆，当天也伴随马偕遥看无垠的星空。那原住民有个特色，他们会用自己传统的曲调配上盛世的歌词，就变成了他们独一无二的演唱的曲目。所以马偕有讲，日后在日记里面有说，他说原住民的歌唱技巧远远高于汉人。所以阿妹比较会唱歌，这个不是我们今天才知道的事情。在19世纪的台湾，马偕已经帮原住民盖上了印章，他们的确比汉人还要会唱歌。所以这首诗歌《金柱雄的走听堆》来自马偕他当天在晚上的回忆。金柱雄的走听堆，堆更为安火浪堆。等随即随等你的西家一样高高路。兄弟祖先表天空，何必金刚苏龙？家兴大平龙头头，万民交民一心从。诸位公公花我比，心有灵魂龙美心。替耶稣海花纳粹，信心明白，保兄弟，信心明白，保兄弟。所以马偕他宣教的领域横跨整个北台湾，也不是只有在汉人，他也向我们台湾的原住民，特别是平埔族来宣教。所以经过了20多年的努力，马偕他设立超过60间教会，然后2间学校、1间医院，也帮超过3000个人实习。但是任何的故事，它都会有结束的一天。1900年，马偕从宜兰要回到淡水的时候，他发现他自己的喉咙有点怪怪的，仿佛好像感冒一样。他当时不以为意，可是后来发现情况越来越严重，医生甚至跟他讲说，你应该让喉咙彻底休息，不要讲话。所以1901年年初开始，马偕就让他的学生代替他上课，让他的学生或者是他自己写黑板帮学生上课。他希望他的喉咙有一天可以好起来。可是后来发现一直恶化之后，他到香港动手术，他到台北去看医生都没有比较好。甚至越来越糟糕，糟糕到后来，他必须在喉咙这个地方开2个小洞，让这个脓水流出来，他才能够好过一点。医生的诊断，他应该是得了喉癌。那马偕并没有放弃他那个病会好的希望。
有一天，那个脆弱的马街，他躺在床上，他跟学生讲说：“你们来唱歌给我听，你们唱那首《我请 Q 祝福给他更小给我听。”学生很听话，就唱歌了。学生在唱这首歌的时候，本来很佝偻的马街，他突然间腰杆打得挺直，双手握着拳头，眼睛以炯炯有神但含着泪看着远方。他的学生形容说，仿佛当年在蒙甲传教这样子的意气风发。唱完之后，马街讲说：“如果有一天我会好起来，我希望可以为上帝付出双倍，甚至是3倍的努力。”他没有放弃，只是上帝这次没有给他这个机会。医生告诉他：“你没有希望了。”所以马街他人生的最后是脆弱的躺在床上。他要过世前几天，有一天晚上，突然间马街消失在他自己的家里，然后牛津学堂的铃声大作，学生很紧张，老师不见了。果然，老师跑到牛津学堂去敲钟，马街要告诉学生，你们期末考要考什么东西。然后学生就是那个含着眼泪把他老师扶回到他的住所。那过没有几天，马街他就过世了。那因为马街不像孙文这么幸运的，我们都知道孙文他有留下那个最后的话嘛，对不对？和平奋斗救中国，我们大家都知道。马街没有，所以马街没有在临终前跟大家说什么，所以就有人去找马街的传记，他把他传记里面的第一篇文章当作是他对台湾最后的告白。那就有人把这段词改编成为歌，然后又改编成为曲，变成我们今天所知道的《最后的住家》。他的歌词很美，他的歌词就是告诉大家说，这就是我最后的地方，我要跟这个地方常住在一起。我在自然当中看到好多奇妙的景致。所以1901年6月2号，马街过世于他淡水的寓所；6月4号安葬在今天的淡江中学的马街墓园。所以今天也是在115周年之前，马街安葬的日子。在淡江中学有一个马街墓园，旁边是外侨公墓，隔一道墙而已。马街就是不要葬在那里，他就是要葬在我们台湾人的土地上面。所以这首《最后的住家》是改编马街他亲自写的散文，改编成诗词之后，再谱上新的曲子，变成我们专辑跟我们最后对马街的颂赞。所以故事并没有结束，虽然马街已经死掉了，但是我们每个人都是马街，我们在不同的淡水登陆。今天那个地点都还在，有一个那个罚跪的马街像，这是全台湾最悲情的马街铜像。但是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淡水，然后上帝把我们呼召到每一个地方去扮演好我们自己的角色，而且我们也都深信台湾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最后的住家，我们最后一首曲子《马街的告白》。
谢谢大家团来跟合唱团，也谢谢郑老师刚刚精辟对比的。